这是监控拍下的暖心一幕。中午，环卫大姐从爱心冰箱里拿出一瓶冰水，一口气喝完，可见高温作业真的很辛苦。大姐随后又拿了2瓶带走，继续去工作。晚上下班的时候，大姐又拿了1瓶，还是一口气干完。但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她转身就去车上抬了2件水，一瓶一瓶的仔细放入爱心冰箱。事后有人问大姐为什么这么做，本来这水就是给户外工作者准备的，不放也没人说什么。大姐却说那不行，人不能光想着占便宜。这直白的话语却显示了大姐刻在骨子里的善良，您值得一个大大的赞。